一个你看不到的星星之火正在燎原。更多中国有赞内容，从口袋通道有赞，更多有赞微商城内容。为了更好的服务商家，口袋通品牌升级为有赞，正式更名为有赞。如果对其名字不熟悉，那么一定熟悉找人代付、送礼、多人拼团等等，创造了很多行业领先的营销工具。这都是有别于传统电商的新玩法。自媒体是内容创业最先冒头的一批创新者，自媒体做电商很多用的也是有赞。品牌升级后，有赞将自己定位为一家 SaaS 公司，主要为线下实体门店和线上传统电商提供完整的移动电商解决方案。目前服务的商家已超过300万，在连续发布有赞微商城、有赞零售、有赞餐饮、有赞美业之后，又增加了有赞连锁等 SaaS 软件产品和有赞云等服务。简单的说，有赞是一个商家服务公司，客户是商家而是消费者，主要是帮助商家把用户变成自己的。与阿里、京东这样的电商平台不同，换言之，有赞不是中心化的平台，它没有流量，因此也不会做流量分发。有赞卖的是系统，赚的是软件费，售卖对象是商家而不是普通消费者。是为借壳还是强强联合？今年4月19日中国创新支付公司用55亿股股票换有赞 51% 的股份，有赞成为持有中国创新支付的大股东，成功上市。而中国创新支付主要从事第三方支付服务，提供第三方支付系统解决方案等业务，旗下全资子公司北京高汇通商业管理有限公司在2012年获得互联网支付牌照，在北京、上海、浙江、广东、辽宁等地都有预付卡发行与受理牌照。显然，中国创新支付具有市场上非常宝贵的互联网支付预付卡牌照，而这对有赞来说将更加利于未来开展业务。有赞选择中国创新支付作为合资源，也是因其难得的亮点。在外界看来，无论有赞是借壳中国创新支付登陆港股，还是一个强强联合的合并，有赞都相当于拥有了一张互联网支付牌照，这都将使有赞迈上新台阶。更多借壳内容，对标 Shopify 有赞连锁顺势发展。之前有媒体问白鸭有赞上市之后的变化，白鸭提及对标的是 Shopify 有赞，相似的是 Shopify 也不是面向消费者销售商品，而是帮助商家在平台上赚钱。Shopify 是一个 SaaS 领域的网店系统，卖家每月支付一定费用就可以使用它的多种模板网店，将业务流和资金流整合在一起，即插即用，在全球范围内推广。Shopify 于2015年在美国和加拿大同步上市，目前 Shopify 市值约130亿美元，是全球最大的交易类 SaaS 公司。那么对标来看，即使是只做中国市场，有赞的成交总额和收入换成美元都非常有竞争力。上市后，中国有赞更是新动作连连。最近随着短视频领域生态的演进，中国有赞开始深度合作快手，发布短视频电商导购解决方案。网络图片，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